系罗玉文同大家睇天气，连续几日都系天阴落雨，今日都唔例外啊！系由于受稍凉嘅东北季候风持续影响，风势方面就见到由较强嘅偏东风转吹和缓至清劲嘅北至东北风。落过两日雨，又吹起偏北风，自然会凉翻啲啦。今朝早新界嘅气温普遍下降至到18度左右，比寻日低两至到3度噶。不过其实根据天文台嘅数据，嚟到大约11月中嘅最低气温啦，大约就系19.7度，所以天气凉翻啲咧，亦都算系正常嘅噃。而今日喺天文台录得嘅气温系介乎19.7至21.3度，6点钟嘅气温有20.5度，相对湿度85%。又将时间交俾天意先生。预测初时有几阵微雨，听日朝早天气会比较凉啊。市区最低气温大约19度，而新界会再低1-2度噶。夜间短暂时间会有阳光，最高气温上升去到大约23度。而随后2-3日嘅朝早天气都会比较凉，夜间部分时间就会有阳光。而预测听日嘅空气污染水平系轻微至到偏高，最高紫外线指数系4，强度属于中等。又睇下其他城市嘅天气预测。澳门骤雨。广州厦门多云，台北落骤雨，上海都系有骤雨。北京天晴，首尔多云，东京都系多云。曼谷有雨，吉隆坡、新加坡雷暴，而雅加达系落雨。胡志明市有雨，马尼拉都系落雨。墨尔本骤雨，悉尼明朗，布里斯班雷暴。奥克兰天晴，纽约系天晴，多伦多多云。西岸方面，温哥华多云，三藩市洛杉矶天晴。去到欧洲，苏黎世巴黎骤雨，法兰克福多云，阿姆斯特丹有雨，而伦敦系明朗。今晚天气报告讲到呢一度。拜拜。